接下来呢，我们这个环节非常的有意思啊。我们说春天是恋爱的季节，那么在恋爱的过程当中呢，其实要好好的呵护和经营。那下面呢，就要看大家能不能有敏锐的观察力来捕捉恋爱当中的一些小小的心思。三队的成员呢，会根据情侣聊天记录的 VCR 举手来进行抢答，回答出女生生气的原因。答对的话呢，就可以积一分。其余两队呢，就要队内那头一个人来接受我们的水泡惩罚。各位就是要猜测导演组说的女生生气的原因，我会告诉你们每一题里面有几个生气点，可以捡漏。就如果有一队已经答对了三个，但你直接把第四个补全了，积分的就是你们。了解。好，现在呢，我们首先来看第一段 VCR， 请看。点饭。点饭。老公，我要给自己叫外卖。我吃点什么呢？老公，完了，完了，不回消息哈，这会儿已经晚了。宝宝，我刚在点菜，吃点清淡的。哎呀！这个表情太有画面了。好的，要告诉各位，我们这一段呢有四个生气的原因。四个，来，请抢答。来来，第一个就是没有及时回消息，就是已经是错误的了。对，对吧？延了20分钟才回的。第二个是在回消息的第一时间没有回答老婆的问题。啊？这个没有，没有，这个没有，没有。为啥没有啊？好，来继续抢答。来，于世新，欣欣。说呀，说呀。没有，没有回消息。然后呢，他吃的那个那么多，就证明他不是一个人在吃。有。然后。还有，我要给自己叫外卖，那他应该就是回说，我来给你叫啊。其实算是有的，就是态度相对来说比较敷衍。还有一个，你没想过跟我一起吃？回答，没有，继续抢答，来。来，迪哥，来。最重要的是他已经在外面吃完饭了，跟别人都吃完了，你看都剩的了，多气人啊！就自己吃饭，根本没有想过女朋友吃没吃饭。对，还发那种空盘子过去，是不是？啊，气死人！回头看到弟弟，哇，这么复杂的吗？我宣布正确答案在迪哥那出来了。对，提前就是那四个嘛。雪晴跟我说一下，你这个表情太难了是吧？觉得还有对不对？不是，没有，没有，就很难消化。我们首先呢很遗憾啊，这个不怕队呢刚刚临门一脚差一点点，所以我们需要惩罚的是他们俩，对不对？好，戴上护目镜。等一下，你要不要保护我？已经戴好了。你要不要保护我？怎么保护啊？验一个管子那么明显。怎么保护啊？验一个管子那么明显。朋友们，我们来说一下女生生气的原因。请猜一下刚刚欣欣是为什么生气。因为没有保护她。有15个原因。只要想保护怎么样保护不了，它是水来然后你就这样子就好了。好，来准备3、2、1。我有吼，我有吼，我有吼，给我都吓一跳。那现在我们又开始请中队要开始内投了。哎呀，很关键。哎呀，弟弟你很关键。好，3、2、1。我爱上了这种感觉。哎，还能投自己呢，他俩还是挺感人的，他俩都是自投。显得我
我建议啊，我建议这俩现在已经知道你们的玩法了，他们下巴很有可能不会投自己了。下次我们换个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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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可以投别人的。好，下面这一题看能不能 get 到，来，请看下一题。宝宝，我们一会儿见啊。生气了，这就生气了。你吃了东西再去，不着急的。嗯呢，我才起床。好，应该还没什么问题。好呢。生气了？我感觉我好懒啊。我知道了，我知道了，我也知道。有三个原因，还没说完啊，有三个原因。我感觉我好懒啊，到现在还没出门。乖乖，你知道就好，可以迟点再出门的。现在外面也热。哇，这么回复死。哎，迟到了啊！三二一，走。二一，走。走。咱们连手都不举吗？咱们四个。咋回事，哥？没什么问题。来，凯哥。啊，那个，第一没接他，他说懒，其实就等于是要我来接你，对不对？有。有，有，来。第二是他不想去了，他都。不想去哪儿？那没那么夸张。这个女生不想去了。不，她为什么不想去了？不是问你，她想。因为她如果想去，她就调闹钟起来了。然后她说：“嗯，那我才起床。”好，来继续抢答。那是什么？她想能买东西给她吃。啊、来来，红姐，红姐来，嗯。因为那个女生其实想那个男生去她家陪她，然后煮东西给她吃。就是男生不懂女生真正想要的是什么，是吗？嘿嘿嘿，没有这个，来继续抢答。没有这个，来来来，文静。因为他那个男生一直在表达不着急的，可以迟点再出门。现在外面也热，其实这个女生是希望那个男生很快一点见到她。哦。哦，好浪漫，没有，对不对？那他应该生自己的气呀、啊，他凭什么生男生的气呢？好，来，迪哥，迪哥，我都忘了他们刚刚第一个说的什么来着？第一个说的其实是对的啊，是对的，是什么啊？是什么、啊？我知道了，我知道，我真的知道。我不会再信你了，我不要了。我真的知道了，没有去接他是错的。还有一个那个乖乖，你知道就好，知道就好。他才肯定他，你觉得他懒，他应该说你才不懒，多睡，应该这么说，而不应该顺着他说。对。我知道了，有，你看看，还有一个，来，还有一个哈，来，万鹏，他说现在外面也热，就是男生有点不想去了。好，你抓到了点，对，但是你没有答对啊，抓到了点，你抓到了点，他在，你抓到了点，他在，但是你没有答对，来来，弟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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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本来就在外边了，哦。说明他跟别人在一起，他有可能提前去了呢，他怕他来打破，感觉一直在拖延他的时间，太可怕了。哦，你说这个太牛了，其实已经回答正确了。其实他是这样的，男生说你不用着急，晚点出门也没关系，现在外面也热，让女生的感觉是你想要拖延我出门的时间，而且他已经在外面了，所以这个女生会怀疑这个男生已经有别的约，不见得是跟女生哦，就是跟别人有约，这是第一点。第二点，阴阳他，就是哎呀，你知道就好，乖乖啊。第三个就是天又那么热，然后我还没出门，你也没说来接我，是这三点哈。好，呵呵，祝贺我们种队终于捡漏成功。所以要先惩罚我们的这个不怕队，这有点吹毛求疵了吧？这个女孩子。来，准备三、二、一，好，一，好，一，好。他们的分好高啊！我都不会因为这个生气。对，外面好热，能想到很厉害。那她老公万一在送外卖呢？他在工作呢。好，那现在呢 ？B 姓队来，好不好 ？B 姓队来。迪哥完了，迪哥完了。哇，
哎，不好说哎，不好说哎，浩存这一票很关键。哇！哎呀哎呀，来准备三、二、一。好严重哦！你投，你还投我一票？你都没投我，你怎么忍心投的文静啊？他没投我，你投我，你怎么回事啊？文静都没投你，没事，我锁定目标了。好嘞，好嘞，好嘞，好嘞。好，最后一题啊，很好玩的一题啊，我们来看一下。打球。宝宝，你在干嘛？还没分，刚打完球，回宿舍了。又是刚刚。我现在躺着呢。什么？这怎么了？宝宝，你在干嘛呀？生气了？啊？这有什么可生气的？先举了再说。我不知道。心想的，心想的。来来，于书欣来。因为他他已经生气了，太冷漠了，他没有立刻说生气了。然后他先说你在干。打错误，坚强的。你快坐下吧你。来来，弟弟来，丁程鑫。刚才才说打完球回宿舍了，然后现在就躺着，他不爱干净，不爱干净。我知道，我觉得有道理，真的。真的，我觉得这答案得加上，太让人生气了。啊，不是吗？来，迪哥，迪哥，老秦来，老秦来。现在的人都是宝宝在干嘛？你也别，他也不想知道你在干嘛，你就告诉他在想你。他也不想知道你在干嘛，你就告诉他在想你。哦，你太会了。你太假了，你太油了。不是真的，你这个应该就是一个那什么，就是他回答的不好吗？我们是在找女生生气的原因，不是提供一个最优的解法。哦，我知道了，哦，我知道了。好，来这个，我问你在干嘛？你都已经打完球回宿舍，而且秒发这照片，证明你前面就已经，你都已经有你自己在干嘛记录了这些照片什么的，但是你没有第一时，你没有跟我说，而我问你才秒说。其实是对的，他这个说法是对的。啥说法？就是拍打球的照片不跟我分享，现在已经在宿舍了，然后我问你，我说刚刚打球呢。因为他其实就是说看起来并不想和他女朋友分享他的生活，就是因为他女朋友问他的时候他才告诉他的。哦，没有第一时间分享。哦，对对对对对，我觉得他其实在他应该一早自己报备，宝宝啊，我今天约了朋友去打牌，去打牌，哎呀，去打球。暴露了，暴露了！姐姐就在主动分享她的业余生活，对吧？姐姐很愿意分享，姐姐一直在分享她的业余生活。你咋办？那好，那恭喜我们抱抱队积一分。耶，终于有点用了。现在来，首先来中队，中队先那头来，精彩了，精彩了！想看一下好六团那两位怎么投。不重要了，不重要，没事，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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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哦！三、二、一。弟弟，抬头看。啊，好。哇！好。哇！现在来，请我们这个 B 姓队来内投。哎，想了半天还是输。对吧？对吧？那个红姐，你也戴一下眼镜，红姐。我看不到那个题目。哦、来准备。哇哇哇哇！三二一。好精彩
姐姐你看，完抬头看，抬头看。一二三四五。天哪！我们是，我们太厉害了吧！这就是我们的默契。来，一起去打牌。很难得，来。朋友们，一种没用的默契。这怎么做到的？这也是一个默契。也是一种默契。好的，那么我们现在呢，全部都答完之后，祝贺获得最高积分的是抱抱队。Give me five. 啊！他们可以在另外两队当中任选一个人加入你们的队伍。小丁过来。因为后面有别的游戏，我需要让小丁过来。哇，你竟然利用他！哦，他有经验是吧？好，那么就一起来进入我们好六街的经典游戏，三二一，看这边。